大家好，那开个新坑也不算新坑，毕竟之前做了一个三眼冲的那个视频。那咱今天聊比三眼冲先进一点的鸟铳。那首先呢，鸟铳不是中国人发明的，它怎么来的呢？就是嘉靖2年呢，明朝与葡萄牙爆发西草湾之战。西草湾在哪儿？在现在香港的大屿山附近。那这个战争呢，中国凭借着另一个从葡萄牙引进的弗朗机炮与人数的优势击败了葡萄牙人。在这个过程中缴获了几把鸟铳，但是呢，当时并不知道怎么用，也不会仿制，就收起来了。等到嘉靖27年的时候，明朝收复了倭寇的首领王直，占据了双屿，也缴获了一批鸟铳。更重要的呢，在海盗里发现了就会用鸟铳以及能够制作鸟铳的人，明朝才能在这个情况之下开始仿制鸟铳。由于鸟铳对当时的大明居民来说呢，绝对是个稀罕物，而且由于本身性能的出色，在几十年的时间里，逐步成为了明朝南方军队的首选猎装武器，最多的配比大概能有40%到50%。那剩下的50呢，还是刀啊、矛啊、盾啊这些冷兵器。因为这个鸟铳啊虽然好用，但是成本非常高，而且当时的明朝就很难猎装起所有人的。而当时装弹的时间太长了，一般1分钟只能装1到2发，在装填弹药的时候呢，也需要自己的队友进行保护。同时呢，此时的鸟铳长度还比较正常，那大约是1.2米左右。士兵呢为了自保呢，同时也在前面加了一些捅刀、铳刀，就由现在那个刺刀的原型。更在明朝晚期，为了方便在地面射击呢，演化出来一种枪，下面有2个铁叉子，能插在地上，增加稳定性，也就是我们有时候看的那个土枪前面那个叉子是一样的东西。但是这个火绳枪的优点就是射程远，100米左右，精度呢也还可以，缺点也很明显，就慢。之前也说这个火绳枪装一次得1分钟，还有呢就是中国的黑火药容易受潮打不着，以及火绳也容易因为下雨天打不着。最暴露缺点的就是萨瓦普之战。这场战争中呢，由于明军进攻的时候啊，赶上了大雾，能见度很低，而且前一天呢还下过雨，所以环境很潮湿。那个火绳枪呢就受潮不好用了，而且装填的也很慢，就没等你装完呢，那巴西兵的大刀片就到你脸上了，明白吗？所以当时看就各路，而且为了看路，明军点火瓦行军，等于是告诉巴西兵我在哪。那巴西兵就用弓箭和骑兵的机动性打了明军大败而回。最终，清军利用明军的鸟铳和制作鸟铳与火炮的技术，打败了明朝，入主了中原。前面咱们也说，因为鸟铳在那个巴西劲旅面前没有占到一点点便宜，这也让巴西兵本身对鸟铳没有那么重视，只是在清初期康熙年间平三藩、雅克萨还有噶尔丹的时候有大量的生产。此时的鸟铳呢，清军也发现这个问题，就是机动性比较差，而且为了能射得远以及工艺水平下降等等一系列的问题，清代的出现了兵丁火枪和骑兵火枪2种。装备最多的兵丁火枪长度大概2米左右，射程100米左右，一般是一个人操作，把枪放在城墙上，或者是用前叉插到地上用。那骑兵火枪长在1.2米左右，射程是90米左右。大家发现了问题没有？就这个射程，就你2米的枪管了，你才能打100米。而且同时，康熙平准战争的时候，准噶尔人用的那个赞巴拉克鸟枪射程大概有200米。骑兵火枪主要的就是仿造的这个赞巴拉克火枪，射程短了有大概一半。这是为什么？主要是工艺水平下降。因为清朝早期比较穷，我说这个早期是皇太极入主中原的时候，那个时候为了抵抗成本，就为了降低成本，用的鸟枪材料是铸造的。由于我国整体铁矿石质量比较差，铸造的这个枪的强度就很一般，那气泡塞非常多，有一定的概率会炸膛，所以绝对是不敢放足量的火药。那火药量不足，你射程自然就低。明朝这个火绳枪呢，枪管是锻造的，成本高，而且工期很长。那后期明朝也造不起了，具体呢的锻造方法，《天工开物》里也写过，叫凡锤鸟铳，先以铁挺一条，大如柱者为棱骨，裹红铁锤成，先为3节，界面质红，节力状合，合以后以4棱钢锥如柱大者，透穿其中，使其光净，则发药无阻滞。这点证明明朝的锻造的就是火绳枪，所以射程精度会更高一些。那清朝本身由于并不那么重视鸟铳，所以在遇到敌人的时候，需要大批量生产的时候呢，也是更多的依靠铸造，因为这样生产的更快，可以更快的投入使用。等到乾隆年间，正好朝鲜打完了附近的仗，领土扩张到了极限，也就是有了太平的日子。那成平日久呢，自然就不需要那么多的武器，生产呢也就少了，自然也没有改进工艺的必要。那等到鸦片战争时期呢，英国人用船坚利炮打开了清朝的大门，清朝的军队成平日久，武备废弛，士兵战斗力极低，基本上一触即溃。那武器的装备也就十分落后。在鸦片战争时期的英军呢，装备了世界上当时比较先进的2种那个燧发枪，
一是伯克式前装膛燧发枪，枪身长 1.16 米，射程大约是200米，那射速呢是2到3发每分钟。二土伦施威克枪也是枪身长 1.42 米，射程300米，射速呢3到4发每分钟。由此呢可以看出，与英军比，清军的鸟枪在形制上的缺陷就是枪身太长，无法装刺刀，而且机动性很差，点火装置也落后。火绳枪就由于受制于气候，而英军的那个枪械是燧发枪，所以枪械性能上又射速慢，与射程近这2种致命伤。那此外，兵员配置上呢，我们也是一样的问题。我们最主要就是我们的步兵也好，骑兵也好，都处在冷热兵器混用的状态。就冷热兵器大约1:1左右，也就是说1000人的清军有500个虎枪兵，有500个刀矛兵。那英军呢，基本上全是热兵器，这些冷兵器为主的士兵呢，在英军面前就无疑是炮灰。此外呢，因为成平日久，有军费的限制，那清军鸟枪自然就不存在定期维修、报废更换这一说。一般情况下能用个几十年很正常，传个3代人也是有的。你还别惊讶，我查到那个资料里最老的那个鸟铳，足足166年没换过。那个166年的鸟铳老爷爷呢，是咸丰年间黑龙江都统上奏说要求发一批新枪，因为当时自己的手里的枪是康熙年间康熙打雅克萨的时候配发的。你想想这一共多少年？你想那玩意儿能不能正常用？等到1850年以后呢，随着质量更好、装弹更快的栓动步枪击的后膛枪大量引进呢，火绳枪和燧发枪这种前膛枪就淘汰掉了，也彻底退出了历史的舞台。好了，关于中国鸟铳呢，也就是火绳枪的历史，咱们今天就讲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请一键3连关注一下，也可以点关注，这样呢不会错过我正常的更新。那么下期见，拜拜。